漫威电影的成功之处，就是让小孩子相信世界上真的有超级英雄。其实英雄拯救的不是世界，而是我们彼此的同心，是他赋予了我们坚守正义的勇气，而不是只会专家说之类的纸上谈兵。He'd come. Lead your army to that action. We shall do our worst. For Asgard. 这可能就是英雄存在的意义吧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我每次看这种电影都会鼻子酸酸的。谁小时候还没有个英雄梦呢？纽约之战，奇塔瑞士兵锁定了一个小女孩，眼看她就要命悬一线，是鹰眼及时出手救下了破防的凯特。此刻他幼小的内心埋下了一颗正义的种子。大战结束后，众人为凯特的父亲举行葬礼，这也更坚定了他的梦想。时间一晃9年过去了，灭霸也彻底被灭，凯特也成为了一个骑射格斗的高手。可过程中，他也闯了很多肆意妄为的。Fine. 幸亏母亲经营着一家安保公司，每次都能替他处理善后。正当凯特认为自己有能力保护母亲时，母亲埃莉诺却宣布要为他找个后爹。看着杰克暗藏狡诈的嘴脸，不由得让凯特深感危机。出门透气时，他意外听到杰克的舅舅阿曼德3世竟对母亲出言威胁，而母亲似乎有着难言之隐不肯说。于是他假扮服务员，悄悄跟踪着阿曼德。他发现阿曼德与他的后爹参加了酒店举办的黑市拍卖会，拍卖的物品都是复联基地废墟里的遗物，其中最引人注意的拍品就是浪人的专属战衣和武器。之后大家纷纷出价，劫匪却突然炸穿了墙体闯入。不过他们并不是奔着浪人的遗物来的，想必这里还有着更有价值的东西。慌乱中，凯特穿上浪人的战衣与劫匪搏斗，也算是变相的充当了一把超级英雄，圆了他一直以来的梦想。 Hello. 只可惜没有人知道他面具下的身份，而凯特竟丝毫没意识到危险在逐渐逼近。为了扯下后爹的虚假面具，凯特偷偷潜入了阿曼德的住所。哪曾想阿曼德早已成别人剑下的亡魂，现实不容他思考，必须尽快逃离。可他刚出门就遇上刚才的那伙劫匪，很明显对方还不知道眼前的浪人是假的，他们正是来寻仇的。匪徒是有备而来，这里空旷又没躲避的掩体，凯特不再像之前那样轻松，他才真正意识到逞英雄并不是件容易的事。危机时刻，他只好躲进路边的车里，祈祷黎明早些降临，似乎祈祷起了作用。车外的匪徒被逐一解决。原来突然出手的人便是鹰眼。凯特平时把鹰眼当作偶像，如今真的近距离接触，他反倒没认出对方。鹰眼也没想到冒充他的人竟是个连毛还没长全的小孩。随后鹰眼将凯特送回了家，怕运动服黑手党继续找他寻仇，便询问凯特有没有暴露身份。凯特马上吹嘘自己具备做超级英雄的专业性，将自己躲在车里的事抛到了九霄云外。可下一秒，现实就哐哐拍打着凯特的大脸。